Jessica Emily， Hello， 欢迎来到 Joy World。那我们今天要做什么呢 ，Emily？ 风筝。风筝啊！哇，虽然现在听起来有点热，但是秋天也快到了，对不对？对。秋高气爽，最适合放风筝了。哇哦，阿姨好期待两位做的风筝哦。那我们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 ，Let's go。哇 ，Erica， 你帮风筝涂了什么漂亮颜色？蓝色，蓝色的、啊。哦，飞在天空一定很美。那另外，你现在涂了什么颜色？我把黄色。黄色的蓝色染成绿色了。对耶，黄色加上蓝色会等于什么？绿色，对不对？哇，你们现在加了什么好厉害的颜色？紫色 ，Eric， 你现在加什么颜色？紫色，紫色的，对不对？我也是紫色。对。哇，我觉得这个风筝看起来好有气质哦。你觉得呢？很好看，很好看。Eric， 风筝做好，你觉得去哪里放风筝适合啊？有风的地方，有风的地方，阿姨推荐大家一个好地方哦，在青年公园旁边有一个叫马场町的地方，那里很适合放风筝哦。附近呢也没有高的建筑物，然后呢天空很漂亮，你又可以在那边跑来跑去，那是一个不错的地方哦。哦 ，Eric， 你的部分完成了对不对？还没。那你还要画哪什么地方？好。它的尾巴，那你要不要把风筝往前一点？可是妹妹还在后。你看，我把上面弄的爱心。对耶，好可爱的爱心哦，又是 Emily 最喜欢的爱心。嗯，Eric， 你有没有放过风筝？没有。我也没有，就是看过电视上。Emily 也没有放过风筝，对不对？那阿姨下次一定带两位小朋友去放风筝。我只希望好玩的。你会被风筝追着跑怎么办？如果风很大的话？不会。你够重。希望风筝不要卡在树上。我刚刚说了，刚刚那个阿姨推荐你的那个地方啊，非常适合。那附近没有高的树。只有矮的树吗？只有矮的树，那附近是一个很大块的空地，然后很多人在那里放风筝。这个风筝的图案是蝴蝶，嗯，蝴蝶图案通常是对称，对不对？对。那有没有蝴蝶？我们画可以画不对称吗？当然可以啊，这是你们设计的专属。你是故意在画卫生纸吗？你现在画卫生纸？对啊，我觉得你的卫生纸比画风筝还要漂亮。卫生纸比风筝画还要漂亮。画绿色哦，因为我把它染成绿色了。你觉得你画的蝴蝶比较漂亮，还是我画的蝴蝶比较漂亮？都差不多吧。都差不多。两位完成了吗？完成了。哦，那你知道要让风筝飞起来的还有一个步骤，我们可以教教小朋友好不好？好啊。好，在你们这个风筝里，我们要把这一根来，我们一起，对，把它穿过去。对，等一下我穿过去，你要记住哦。穿过那个洞，穿过去以后，妹妹，来穿过这个洞，这个洞哦。
然后呢？要卡住后面的地方。我弄太长了。没关系。再去一下肚子。没关系。大朋友、小朋友看一下，好吗？哇，这就是我们今天完成的风筝哦。那两位小朋友，Eric 跑去哪里了？两位小朋友有没有期待我们上次去放风筝呢？有。好，那我们先跟其他小朋友 say goodbye， 我们下次再去放风筝哦。拜拜。Thank you.